广西荔浦芋乾隆皇最爱，独门酱料创新吃法，制作又重庆，虫虫跑光光。它有一种香味，装那个燕窝，一个蛋花的可以有成千上万的。贵州独特艺术品，不只能看还能吃。一条面团能塞不同文字，只用一片叶，常温放30天不会坏。这椅子上面涂了一层薄膜，保持水分的作用。云南石林最火红野生菌，无法人工种植，不能跪地采收。山珍美食怪地多，你别跪呀，这一跪他就挪窝了。未来娱乐台八方小吃。